到 71.2% 的高不得票率。那么民调说应该是挺困难哈，什么全部的这个政府啦，包括中央哦、彰化县哦，还有那个立委都是国民党，只有我一个是民进党，应该是进行控。但是正常政变比例做立委的年代，大家看得到政变的坚持跟认真，所以都刚电民投啊71.2%隔平动转，那是一种肯定，也是要给我一种压力，所以我就尽心尽力在这六年半当中，我自己真正我干了干苦。我相信鹿港在这几年当中，他也发展不同的进步。你们办法看我进步不？有。我办无论是交通，无论是观光，无论是建设，甚至福利，包括鹿港地方出来出观光从增加真济。而且我定定台面上来讲，这是一种责任，但是必须的时间来当做勇敢。那我已经卸任了。那卸任之后，我们现在争取的机会还在继续进行中。我从中粉丝耶，进入立法院，立挺正业，进入立法院。就是召集咱所有吼，咱 DPP 吼，咱的姐妹帮啊来挺正业啊。我吼是即届吼咱鹿港区的议员，啊，足感谢各位吼的支持甲关心。啊，即届吼正业要来参选吼，我嘛虽然是我的先生吼，嘛是爱推荐一个啦吼。啊，咱正业啦吼，二十年来吼从政啦吼，就是一步一脚印啦。啊，从来吼拢唔捌离开咱这富军吼，咱这彰化县。啊嘛吼，无即几年20年来吼，会使讲吼是行遍各乡里啦吼，毋是讲敢若伫咱鹿港，啊是伊伫议员的时阵吼，好像鹿港受罪，包括吼需要伊的所在吼，啊是有人来定情吼，嘛会尽量吼拢做啊到吼，只要咱若无违法，咱拢会尽量来做啊到，无论是无讲吼一定限伫咱即三乡镇，啊是咱鹿港。